奔驰2.7号发动机，两车启动延迟，并且有异响。轮呢肯定是必换了。链条怎么检查？首先零 T 的位置对准标记，然后来看一下凸轮轴链轮的正时点是否3点成一线，进气有偏差，排气偏差比较大。像这种情况，链条拉长了，链条必须更换掉。之前我的作品一直在分享免拆正时链条和张紧器，更换2个链轮。今天咱们来出一个更换链条的教程。换链条呢，我们需要用到专用工具啊，把旧链条和新链条连接到一起，然后盘车给它拉出来。首先要把旧链条这个铆接的链接啊给它断开啊，也是用到专用工具的。然后把新链条和旧链条啊中间可以用铁丝儿啊给它俩缠到一起，然后顺时针旋转曲轴啊，把新链条也给它盘出来。然后用铆接工具给它压紧。这个啊是我们新铆接的使用工具啊，非常的哇塞，这个 OK 了啊。更换奔享改进正时轮，我们做到终身质保。现在正时啊，我们都挂好了，来对一下点，曲轴零 T 对准标记，看好啊，3点成一线，一点偏差没有。换链条之后。这边3点成一线，没有偏差啊。OK。